吴邪，你知道我要的人是你，还是说这次又想放弃这个女人了？反正也不是第一次了啊！放开他！枪。小三爷，你别听他的。你看到了吧？这个男人最会的就是蛊惑人心。有些男人骗女人，让女人伤心，可这个男人，他会让女人送命的。你胡说！小三爷从来都没骗过我。你不要怕，只要我把他杀了，就不会再有人受害了。小三爷，你放手，你别管我！哎！别说话！你别动！吴邪，再见了。小三爷！iQIYI, strange name, amazing shows.